雪橇恩棒寻龙体育会一队，掌声欢迎，欢迎马来西亚寻龙体育总会。欢迎雪州补充枫阳龙狮团，欢迎雪州苏邦寻龙体育会，你们的掌声在哪里？热烈的掌声欢迎。继续欢迎东马沙巴寻龙体育会，尖叫声在哪里？继续欢迎雪州万饶寻龙文化协会，继续欢迎甲洞圣威龙狮体育会，继续也欢迎雪州恩棒寻龙体育会 A 队。欢迎吉隆坡 Bukit Jalil 寻龙体育会，欢迎马六甲翁武寻龙体育会。我觉得掌声欢呼声少了，继续欢迎吉隆坡寻龙体育会，欢迎雪州万饶寻龙体育会，欢迎雪州法华宫祥威龙狮团，不是法国，是法华。继续欢迎吉隆坡三义龙狮体育会，欢迎马六甲司令馆龙狮体育会，欢迎乌雪乐斯青山龙狮团，我要全场的掌声，我要全场的欢呼声，欢迎法国寻龙体育会。最后欢迎雪州根登文化体育会，前方的，我只听到左边的，还有右边少许的，中间的没有听到，二楼三楼顶楼的声量我没有听到，再次的大家傍晚好，让我感受一下全场最热烈的掌声欢呼声，一二三，谢谢，欢迎大家莅临我们的双威伟乐城广场，来出席与我们的马来西亚寻龙体育总会欢庆十一周年庆，同时呢主办的首届狮城杯传统器材正式狮王争霸赛。我们今天傍晚的这个时刻，首先
我们先来个第一个掌声，先来祝贺祝贺我们的马来西亚行人体总会十岁生日快乐，掌声祝贺。再来第二个掌声，我们要祝贺首届狮城杯，我们的传统器材正式狮王城大赛成功圆满的举行，掌声祝贺。第三个掌声，各位团员们需要大家给你的力量，你们准备好了没有？好，各位剪彩人，大家听好，大家有听到天欧换的那一个换，你们炮声才响起 OK。 今天马来西亚寻龙体总会欢庆十一周年庆，首届狮城杯传统器材正式狮王争霸赛今天成功完成了整个赛事。今天的开幕仪式，我们在今天祝贺大家身体健康，祝贺大家平安欧巴，来掌声响起祝贺，再次的祝贺大家平安欧巴，平安欧巴，平安欧巴，谢谢谢谢大家。好的，大家继续的留步，我们再来一张大合照。所有的队员全部蹲在这里，然后和所有有参与的另外的14支队伍一起来一张合照。来，你们全部移下来，然后呢，师傅、师公全部站前面，我们和所有的都来一张合照。来，这一幕很重要，不用上来，大家在继续的在你们的位置就好，在你们的位置就好 ，OK。因为舞台不够大，来，舞台不够大，来，你们的面向舞台，摄影师也比较容易拍，摄影师比较容易拍，来，来到这里，这里，啊，对，我们先拍一张震惊的，再拍一张神经的。位置移到后方去，谢谢。Thank you.